什么问题会导致气管敏感、喉咙干，然后呢喉咙痒？一般上来讲都是胃酸倒流比较多，所以呢胃酸倒流了之后，它就会灼烧你的喉咙、你的食道，这样你才会敏感。第一个，吃饭不要喝水，不要喝汤，饭水隔离1个小时。暂时不要吃鸡蛋，不要吃豆粉。然后呢，每天在饭后的时候一定要吃1包胃王，开始1天2、3次。然后呢，你的喉咙越来越好了，不再干，不再痒，不再咳嗽了，这样你就可以减少。不过同样的，吃饭还是不要喝水，不要喝汤，饭水隔离1个小时，好不好？然后吃东西不要太快，咬到烂才来吞 ，OK？